可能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平常是怎么样去诊断偏头痛的病人这样子。那其实偏头痛它是我们神经科门诊最常见的头痛的疾病啊，大家可能应该我们现场，如果有应该可能大概有二十位，那可能其中可能至少有两位以上的就会有头痛，因为我们全台湾大概十分之一的人口都有偏头痛这样子，所以应该很多人不管是压力大睡不好啊，或者是说感冒啊，或者说有一些日夜颠倒的状况，熬夜之后可能就会发作头痛。那女生的话，可能像是月经来啊，或是说有些人可能用了一些某些荷尔蒙的药物之后，就是可能有些女性她会用一些荷尔蒙相关的一些药物，那这些可能会引发她的偏头痛这样子。那而且女性的头痛的人数是男性的三倍哦，所以我们的女性朋友其实是蛮辛苦的，就是说她就是偏头痛的发生的频率啊，跟她的次数可能都比男性还来得更多这样子。那而且大部分都发生在这个青壮年，就是说我们年轻人啊，可能十几二十岁可能就容易会发生偏头痛，那一直持续到可能三四十岁，大概这个年纪哦，这是偏头痛最常发生的年纪。那在这个年纪常常偏头痛会有什么影响？就是我这是在我们人生最精华的时候，那所以如果你几乎每天或是常常发生头痛，其实会很明显的影响到你的工作。像我自己本身也会有时候会头痛，那我碰起来的时候可能要看门诊了，就觉得神啊，看不下去啊这样子。相信大家如果头痛，可能会有类似的一些感受了，所以我们是希望可以尽量不要让偏头痛去影响到我们日常生活的工作，偶尔发作一下还好，但是如果常常发作，可能就会对我们造成很大的困扰这样子。那偏头痛的原因是什么呢？那其实它跟我们先天的体质，也就是说基因啊，或者说我们父母亲给我们的一个先天的一个体质，这个是有很大的关系。那后天的环境也会影响，比方说刚刚说的我们生活作息不正常啊，或是说他运动的习惯呢没有很好啊，没有建立好良好的运动习惯，或者是说有些人天气改变，像天气变冷啊，或是下雨天啊，他就容易会发作，这些都是后天的环境的影响。那不管是先天的体质或是后天的环境，它都有可能会让我们的三叉神经受到刺激被活化，那受到这样子神经受到影响之后，它就可能会引起这个偏头痛这样子。那偏头痛有什么样的特性呢？其实偏头痛我们常说偏头痛是不是就一定会偏一边呢？当然也不一定啦，因为有些人偏头痛可能会两边都会痛，但是比较常见的还是先从一边开始啦，所以它的名字才叫偏头痛。那另外一个特性就是它是搏动性的，比如说我们有时候会听病人说他的病鼻音小小的或是丢丢跳那种，这个可能就是叫做搏动性的头痛，那这是偏头痛常见的一个特性这样子。那通常偏头痛它痛起来都会比较厉害，有些人头痛他说啊我有点头闷闷的啊，胀胀的不舒服，那种可能不一定是偏头痛，有其他的一些头痛，像压力性的头痛啊，或是有一些其他比较轻微的头痛，那个不一定是偏头痛。那偏头痛通常会比较严重一点，中度到严重的疼痛，那而且活动的时候会比较严重，就是说他可能在走路啊活动啊或是爬楼梯啊，在搬东西的时候他的头痛可能会更厉害，那他去休息一下，比方说睡一下睡个觉，睡起来可能头痛就比较好，这是他的一些特征这样子。那偏头痛也会合并一些会让我们比较困扰的症状，最常见就是恶心想吐啦，就我们有时候听病人说我痛很痛，痛到会吐会想吐，恶心反胃这样子，这个就是偏头痛的一个特征。那恶心想吐会不会有些人就想说啊会不会我脑压过高，其实不一定，偏头痛它只要痛很严重的时候它可能就会有这样子的一个症状。那另外偏头痛也会常常会有怕吵或是怕光的症状，怕吵就是说他可能在头痛的时候他会想要待在比较安静的地方，不希望被别人打扰这样子。那怕光他可能就会想待在一个比较光线比较暗的环境，所以有些人头痛他会想要把灯关起来，这样他比较会人会比较舒服一点，这个也都是常见的一些症状。那我们刚刚说偏头痛它会影响到病人的一些工作啊求学啊生活，会让我们生活品质会有很大的影响这样子，特别是有些病人他慢性偏头痛他几乎每天都在痛，那可以想象说他几乎可能常常没有办法去工作啊，或是说他的上课的效率就变差了这样子，所以这个都是
我们希望可以让病人可以脱离这样子的一个困境。好，那所以什么情况之下我们偏头痛需要看医生？我们常常听到病人头痛，他就去吃止痛药，他就去药局买普拿疼啊，或是刚刚说日本的一些药妆店的药 EVE 啊之类的，他去吃一次他就比较好了，那他可能就不一定会看医生嘛。那但什么情况之下我们需要偏头痛的病人来看医生呢？那第一个就是说天数啦，如果一个月的偏头痛天数已经有超过四天，也就是说平均你一个礼拜有痛一次，有一个偏头痛的状况，其实就建议可以去给医师评估一下这样子。那第二个就是说使用止痛药的效果不好，就像我刚刚说，有些人可能吃普拿疼啊，吃一些他药局买的药，那就改善了。那但是如果有些人他其实吃药，他不管怎么样吃，他的头痛都还是没有改善，其实还是建议来医院看一下比较好。那再来就是头痛严重影响到生活了，就是说如果他头痛，其实他还是可以去上班上课，其实应该是可以再观察。但是如果他已经痛到说他没有办法去进行这些日常生活的话，可能也是要进一步去评估。那再来就是说跟以前不一样的头痛了，就有些人他以前我说的头痛比较轻微啊，就是只有偶尔会痛一下，那现在最近就是天天都在痛啊，跟以前的痛的位置都不一样啊，他痛得起来更严重这样子，跟以前不一样的头痛可能就要注意。那再来就是说，如果头痛有合并其他的症状，像是头痛有伴随像视力模糊啊、口齿不清啊、手脚无力啊、走路困难啊，这些也是要排除说是不是有些脑部有其他的疾病，像中风啊，或者说有没有脑部有脏肿瘤啊之类的，这个也是要小心啊。不是说每个头痛就一定就是偏头痛这样子，所以如果有其他的症状，也是建议要到医院来评估一下。好，那刚刚提到一个名词叫慢性偏头痛，那跟一般的偏头痛有什么不一样呢？那其实慢性偏头痛它是算是一个比较更严重的偏头痛啦，它就是一个月有超过15天出现头痛，那每次头痛都会超过4个小时以上，而且它头痛会持续3个月以上。如果有这样子的状况，它其实就已经进展到慢性的偏头痛。那慢性偏头痛跟一般的偏头痛不一样的地方是说，它的发作频率跟造成失能的程度，它都比一般的偏头痛更严重这样子。那对我们医生来说也是更难处理的一个病。那但是我们目前有新的一些武器啊，所以我们可以好好的帮这些病人做评估跟治疗这样子。那什么状况会造成慢性偏头痛？也就是说它一般慢性偏头痛，也就是说它本来有一个偏头痛，那它可能会在一些状况之下变成慢性的偏头痛。那比较常见就是说它本来偏头痛很频繁，就是说我们刚刚说一个月超过四次可能就比较多了嘛，那这种可能就可能建议去看医生这样。那有些人可能他就是一个月超过四次甚至十次十五次以上，这些比较频繁的头痛，那他之后就有可能会变成慢性的偏头痛。那再来就是肥胖的人，就是可能体重可能是一个蛮重要的原因，如果他是比较肥胖的话，他有头痛，他以后可能就比较变成慢性的一个状况。那刚我们的那个病人他就是止痛药过度使用，所以说止痛药其实不能吃太多，因为止痛药吃越多其实头痛会反而会更严重这样子，因为它只是治标没有治本。那怎么治本等一下会来介绍这样子。那所以止痛药其实不能吃太多，不然可能会变更慢性。那另外一个常见就是咖啡因，就是像喝咖啡啊或是喝茶，如果你有头痛然后每天又一定要喝很多的咖啡去把你的头痛压下来，那长期这样子下来可能就变成慢性的头痛这样子。那再来就是有打鼾的人，然后就我们说睡眠呼吸中止的人也容易会慢性头痛，还有就是情绪忧郁跟焦虑的人，还有就是压力的影响，这些都可能会让我们头痛变成一个慢性的状况。好，那我们就进入今天的重点，我们要怎么去治疗偏头痛呢？其实第一步最重要就是我们最一开始都会建议病人不要吃那么多药，其实有时候用一些生活习惯的改变就可以改善你的头痛。第一个就是我们尽量让我们的压力可以去释放，找一些可以放松的方法，像去做瑜伽啊，或是做一些有些人会学一些正念，就是去练习深呼吸，然后去有种眼观心的那种方式这样子，然后就放松自己的压力。再来就是规律的运动，其实运动有研究，就是你如果有运动的偏头痛病人跟没有运动的偏头痛病人，
其实没有运动的病人，他之后就有可能会需要吃到一些长期的一些偏头痛治疗的药物。那有运动的人，他就比较不会这样子。哦、所以其实规律的运动，它有可能就让病人就不需要吃药，他的头痛自己就会改善这样子。那运动比较特别，就是说要做的是有氧运动，就像跑步啊，或是走路啊、爬山啊这种比较持续性的有氧运动。若是做重训啊，或是说一些比较需要爆发力的那种运动，可能效果就比较没那么好。那再来就是充足的睡眠啊，刚刚说睡眠不好可能也会头痛，那所以我们反过来想，就是睡眠充足，它头痛可能就会比较容易会改善这样子。那再来就是健康的饮食啦，饮食就是要均衡，然后正常的饮食这样子，不要挑食。好，那最后一个就是我们也会提醒病人做一个头痛日记，就是说如果到门诊的话，你好好去做一个头痛日记，让我们医师去评估，那我们就可以判断说他的药物啊，跟他后续的治疗要怎么处理这样子。好，那在药物的部分，如果真的已经调整好生活习惯，但是他的头痛还是没有办法很好的改善。当然还是要考虑用药啦。那特别刚刚说的，就是如果你一个月已经超过四次的头痛的天数，发生的次数，那可能还是建议会用一些药物来做调整会比较好。那我们比较常见的。